就是上民宿办，门拉的，那头门拉没用的。哦，对。跟他就高级那边那个不会接。哦，还是这个好。我说的这个台阶不好。这个好的。
把模具装上去就好。哦，稍微演示一下，就是不一定装上去，示意一下。啊，示意一下，因为这个我到时候拍了就直接给客户看他怎么用嘛，我可能再麻烦你们这个。等一下再拍也行。啊。就这个一定要，刚好贴着这个。啊。现在就拍这个位置，这个你一定要贴在钢上，要顶到这个，刚好差不多碰到。哦，差不多碰到。让它控制一直碰。啊。不要特别紧是吧？对，不能把它这个钢条顶起，刚好就是管到它那口径把它固定下来。啊。
调好以后，这个是调京剧的。哦你现在它里面窑口太宽了，把这个。哦，可以。哦，可以。现在它是2层的，就这样客户就看得懂。就把这里，这是双层的。啊，这个反正材料也没地方装了，只能就是大概把它给它示意端出来就算了。做法反正一样的，就是啊它只不过就是把一层材料换成2层，啊，材料换掉了，其他都一样。其他的是一模一样。感觉就只能是这么长一段。啊，没事。给我看一下，换。剥开很亮。